可是，秋天，树叶黄了。哎，卡住了。秋天，天气凉了，树叶黄了，一片片叶子从树上落下来。天空那么蓝，那么高，一群大雁往南飞，一会儿排成个人字，一会儿排成个一字啊！秋天来了，江南可采莲，莲叶何田田。鱼戏莲叶间，鱼戏莲叶东，鱼戏莲叶西，鱼戏莲叶北，鱼戏莲叶南。画，远看山有色，近听水无声。春去花还在，人来鸟不惊。五星红旗，五星红旗，我们的国旗。国歌声中国鼓，国歌国歌声声中国鼓啊！国歌声中徐徐升起，迎风飘扬，多么美丽！向着国旗，我们立正；望着国旗，我们敬礼。悯农其二，陶李绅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古朗月新。节选唐李白。小时不识月，枯坐白玉盘。又疑瑶台镜，飞在青云端。雪地里的小画家，下雪了，下雪了。雪地里来了一群小画家，小鸡画竹叶，小马不是小狗画梅花，小鸭画枫叶，小马画月牙。不用颜料，不用笔，几步就成一幅画。青蛙为什么没参加？趴在洞里睡着了。没了。嗯。